两位幸运得主从凯擘大宽屏阳明山金频道新台北大安文山数位有线电视总经理王建文手中接过日本知名乐团 WINS 在东京武道馆的演唱会特别门票，兴奋之情全写在脸上。当然很高兴，就是 WAKUWAKU JAPAN 跟凯擘大宽屏可以就是一起办理，就是举办这个活动。那因为也喜欢 WINS 是从2003年到现在的，所以就很开心能有这个机会前往武道馆参加他们的演唱会。也是真的很感谢，就是WAKU跟凯擘可以有这样的机会，然后让平常没有机会参加他们活动的台湾歌迷也可以这样子跟他们近距离的接触。对，所以非常珍惜有这次的机会。日本 WAKUWAKU JAPAN 频道在台开播后24小时播送日本精彩节目，因此迅速建立广大收视群。凯擘大宽屏用户只要锁定数位机上盒218台，就能立即收看最新的日剧、旅行、美食、音乐、文化、综艺、运动等多元丰富内容。而凯擘大宽屏也特别跟 WAKUWAKU JAPAN 合作举办抽奖活动，用户只要在脸书活动专页留言分享最喜欢收看哪一个节目，就能参加WINS 的日本演唱会与见面会。凯擘是第一个非常支持我们的这个系统台，那让我们在全台湾的凯擘系统就已经有所有的系统都已经有上 WAKUWAKU JAPAN 在218频道，所以我们非常感谢各公司这样子给我们的协助与支持，让我们可以很快的跟台湾的观众朋友见面。所以当然有好康的活动也一定要马上想到凯擘大宽屏。这次WAKUWAKU JAPAN 的频道商呢，只有跟我们阳明山、大安文山、新台北跟金明道四家有线电视业者合作，那我们非常高兴，最后是抽出两位，都是在大安文山的有线电视的一个用户哈。那除了这样的活动之外呢，之前我们也跟 HBO 有这样的合作，所以未来我们也会跟更多的频道商做一些这样的一个独家的赞助活动，然后甚至呢能够希望在我们所铺的双向机舱盒上面做一些互动服务，那让我们的用户呢能够在看电视过程当中呢还能够享受更多的这样的一个福利。这次没抽中，下次一定还有机会。阳明山金频道新台北大安文山数位有线电视总经理王建文除了恭喜得奖者，也表示未来除了加强数位产品内容，还将持续跟所有频道业者合作，提供优质好礼回馈收视户，让收视户实际感受业者的用心。凯擘大台北数位新闻郭志明采访报道。